化妆台上的必备工具，个个都是年度爱用的存在。从跨界收纳到底妆彩妆小工具，都是我给你们筛选好的。我要给你们推荐一个我这个口红架，我在文具店淘的，20块钱。看它这个亚克力的厚度特别厚，我在上面架了几层这样的口红，它都没有一点压弯。我以前特别崩溃收纳这种长的唇釉，放到这种短盒里面，它也是7扭8歪的滋出来的，它就完美解决了这个点。因为它是收纳笔的嘛，所以它每一层的宽度和大小都是不一样的。侧面来看也是有长有短的，像这种大的宽头的放哪里面都不好放，放这里塞进去刚刚好。然后它最下面是一个很扁的层，我刚好用它来放这种隔离呀，或者是管状的粉底。然后你可能 get 不到它这个大小啊，你看3D 那个眼影盘了吗？它大概横向是它6个的宽度。这个架子就每一个化妆师和博主来我这都会被种草到。老粉应该知道我最喜欢奥克米斯天涯粉扑了，他家现在又升级了。然后这2个云边系列的是我最喜欢的，它是这种无边设计的，而且是这种铺面包着皮面的，用它打出来的底妆没有一点压痕。侧面看这个角就是有点自然微微上翘的，宽度大概和一个手指宽差不多，有点像我们那种美妆蛋去上妆，就自带安压感的。我真的有在认真做设计啊，而且我化妆的时候就喜欢用一个粉扑，我用这个尖头就像遮瑕，这个侧边可以垂直提亮面中，然后这边就刚好可以安压晕染鼻侧影，然后底边这个位置呢就可以用来晕腮红膏，又能当粉底粉扑，又能当细节粉扑，很轻松就能打出这种匀净透亮底妆。然后这个小的也超好用，它俩的材质质地呢其实是一样的。你看啊，像这种扁的粉扑，它是一压一个印儿的，它这个就完全不会，就不管是什么角度，都是那种弧面贴着皮肤的。然后这个大小啊，你出门的时候你直接用它这样去打底妆都是完全够用的。然后更建议你们去干用，真的完全不挑手法。它俩都是不吃粉的，硬度是那种适中的，真的很舒服。然后可以分为我年度最爱的3把刷子，朗颜的。第一把是这个眉刷，我也不知道是不是我的问题啊，像这种细小的我就用不来，我总觉得它不上色，而且还一块一块的。然后这把呢，它是这种大宽头的，用它画眉毛真的很省力气，基本上有3、5下这个眉毛就晕的差不多了。而且它是可以把这种眉尾的地方也是画的很精准的，这支是我用过这么多品牌最喜欢的一把眉刷。然后第2把是这个小一点的膏体刷子，它更精准，像这种鼻背的腮红、眼下的腮红，用它大小就刚刚好的，但你用大的呢，很容易就给它晕出去了。它这个坡面也是完美贴合你的皮肤的，真的很适合新手。我都是买了2把，面中提亮也会用它去晕染一下。还有一个，这也是一个修容刷，看它这个毛是有一点点散面的，然后它晕出来的感觉就是那种快速变雾状的，用它去修鼻子上的阴影和眼周的轮廓特别好用。然后我发现啊，就你化完妆之后，你用它去遮瑕也刚刚好。你看，很快就把这些痘痘斑点都遮盖住了。然后我常用的这个镊子、这个剪刀、这个睫毛夹都是无敌的存在。我一个一个说，这把镊子是毕加索的，但是我觉得它要比正常所有头的都好用，都趁手。那种韩式的睫毛不是一根一根的吗？你用这种镊子没有办法着力，不好捏。你用这个，它这个头是那种扁扁的，然后很宽，然后用它去取睫毛也特别好取。像这种尖的镊子，像这种多层睫毛，它很容易就把它勾下来了。但是这种扁头的就完全不会。这把镊子简直太适合新手了，你给你自己夹，然后给别人画都方便。然后这个剪刀，我先说这个剪刀很贵，但是你看到它俩的型了吗？虽然都是钢材质，但是这个是那种小鹤嘴型。你看它这个边儿下面是平的，如果你想剪眉毛的时候，它就是刚好可以贴在你的皮肤上，严丝合缝。像这种你这个角度拿捏不好，它还打开的时候它是上下都动的，很容易就剪跑了。但是这个完全不是，它就贴合的时候就很精准，然后你听这个声咬合也很紧。除了贵没有毛病。然后这个电动睫毛夹我之前就给你们推荐过了，就是1档和2档上颚都非常快，基本上那种软睫毛1档就够用了。它这个弧度也比较平，很适合亚洲人的眼型。然后它夹的时候你就听，你看这样就夹完了，很翘。然后塑料的这种夹口肿眼泡的人也可以用，睫毛硬的支撑不住的你用它试一试，基本上都用不到2档，1档就足够烫了。然后这个版本应该是他家最普通的，但我觉得这个就够用了，是不是都很绝？